下面欢迎朱丽君。今天带来自创曲。对，我今天也是带来我自己的自创曲。目前为止用自创曲都过关了，对不对？都很好的成绩，加油。带来什么歌曲呢？蒲公英。蒲公英自创曲哦，掌声鼓励，欢迎朱丽君。这是朱丽君的自创曲《蒲公英》。这个整个词曲，就是我只能说它是很工整的，也不能说它没有跳脱别人的框架，就是它是一个就是很工整的一个词曲。但是我会觉得你诠释上其实不是很有自信，也不是很有把握。我觉得你自己有一点点紧张，所以很多尾音、高音，还有包括要怎么样去把感情放进去，都来不及。就在台上根本来不及做这些事情，然后就发生了，就是赶快把它唱完。我觉得有太多不确定在里面，可是这个对于演唱自己的创作曲来说是一个蛮大的一个问题。好，加油，请下分数。7.2，恭喜过关。接下来欢迎张子玉。